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唐小球，欢迎来到我的丹麦。今天不是厨房，现在我在我的花园里面，看今天的天气有多好。我们一会儿要出去野餐，当然要有美味的食物来作陪。你一般都是怎样准备野餐食物的呢？我一般呢都会自己来在家准备，因为如果你要在外面买的话，就会很难免的使用到一次性的包装。所谓一次性包装呢，就是被生产出来只会被使用一次就被丢掉的产品，像比如说麦当当的汉堡包装纸，它从汉堡被做熟，把它包装起来，到你拿到手里吃掉，然后把这张纸丢掉。有的时候呢，它的使用寿命只有短短的几分钟，是不是很浪费呢？所以我会尽量避免使用这种东西，包括一次性的吸管，还有那种饮料杯。我们家都会尽量自己带水，然后带吃的出去。那今天呢，我就会给大家看一下我家是怎样野餐的，然后我会做几款有丹麦特色的三明治，然后带去野餐吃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那咱们现在先从烤法棍开始吧。把10克鲜酵母溶于350克水中，然后再加入8克盐，把它们混合均匀以后，加入500克面粉。我这里使用的是含有12%蛋白质的面粉。搅拌至少10分钟以上，然后盖好盖子进行第一次发酵30分钟。然后摔打面团，摔打是面团出筋最快的方式，可以增加面包的韧性，使之更有嚼劲。然后再继续发酵30分钟，30分钟后再重复一次摔打和折叠的动作，之后直接放入冰箱冷藏12小时。第二天把它从冰箱取出后，放在室温回温，回温的时间不是关键，体积才是。体积应为圆面团的2倍大，并且伴有明显的大气泡。把面团平均分成4份，然后让它们再松弛5分钟。把面团按扁，再紧实地卷起，从中部按下去，搓成一个长条。如果它回缩的厉害，松弛5分钟后可以再搓一次。把做好的法棍依次放在烘焙纸上，烘焙纸从中间轻轻拉起，做成隔断，帮助法棍保持造型。把法棍用除菌盖好保湿，进行最后一次发酵30分钟。这时预热烤箱到285度，30分钟后用锐利的刀片把法棍割开。把烘焙纸从中间剪开，一次只烤2只法棍。在底层烤盘中倒入热开水，然后把法棍放在已经预热的烤盘上，小心不要被烫到哦。烤箱定时15分钟，小心不要被烤箱里面的蒸汽烫到。第一批法棍出炉咯，然后再次加水，继续烤后面的2只。法棍烤好喽，可以吃喽。现在我们来准备放在三明治里面的食材。先来腌制鸡肉，调料可以依照个人口味。我今天在鸡肉里面放了一些迷迭香、姜粉、盐还有胡椒。把鸡胸肉从最厚的地方切成2半，这样比较容易煎熟。把调料抓匀，让鸡肉完全入味。盖上盖子，放回冰箱冷藏。这时我们来准备一下所需的蔬菜。把培根煎至酥脆，
直接用煎培根的油来煎鸡胸肉，会很香哦。最后一步就是来组装我们的三明治喽。在面包上涂抹好沙拉酱，然后放上生菜，放上煎好的鸡肉，然后放上咖喱酱，最后摆上酥脆的培根。我们这样就完成了鸡肉培根三明治。我们现在再来做一款丹麦非常经典的鸡蛋虾仁三明治。放上一层美乃滋，再摆上煮熟的虾仁。最后再做一款经典的芝士火腿三明治。刚刚剩下的沙拉配了一点苹果，意大利面的调味料呢就是原味酸奶、柠檬、胡椒还有盐，非常的健康。配上一瓶水，像这种写 B 的是可以回收1.5块。这种塑料瓶它并不是一次性的产品，所以这种我们是会用。我们家是不用餐巾纸的，而是用这种小餐巾。这些是我婆婆亲手用钩针给我钩的，我把它们也带上，擦手和擦嘴用。看一下咱们的小野餐篮子，还是有点沉。这段路大概就10来分钟就走到了。我特别的开心，离家那么近就有一片树林。我平时也特别喜欢去树林里面散步，呼吸一下新鲜空气。看这边其实就是一块草地。平时是养牛的地方，但是这个坡呢特别的好，到冬天下雪的时候，全镇的小孩子都会来这里滑雪。我问他们为什么要穿这种连体的，是因为他们要在好吧。他们要点篝火，现在孩子们去找树枝，好小的一个小篝火。篝火真的有这种可以让人放松的疗愈功能，我可以就这样坐着盯着篝火很久很久。
有一只小狗发现了我们的野餐篮子，过去偷吃呢。孩子们到了大自然里面，就会发现很多有趣的事物，自己可以玩很久。Yes, love. Ooh. Have you got food? What? No, I did. No, this is my last one. Not about it. Yeah. 吃完饭，我现在就去摘一点野韭菜，咱们可以带回家吃。看，咱们今天的收获有这么多。可以，这个是树上是为了我们这次的野餐没有产生一点垃圾，全部都带回家。在离开野营地之前，一定要记得完全熄灭篝火哦。我们今天的野餐呢，就到此结束啦，满载而归，拜拜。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点赞、收藏、加关注。我还有自己的公众号，叫唐小球记。就这样啦，谢谢，拜拜。